是工作，我別為下折磨，叫人離心再落到糞土。漫天是蠟燭，穿到高貴白袍，華麗其實無用。曾受什麼感動？期待那些轟動，我想的留待與誰延續？轉又轉又轉，原地再轉，相信戀愛不很遠，但我恐怕轉個年月都不過達到邊緣。如愛便愛，直到華麗被揭穿，合字考究的小說被角色被橋段。